听我说，我知道我是故意的，我感觉你像冤种，我感觉你像冤种，有点像。他嫌我同情心啊？你出门带把剪刀干嘛？我挠痒。你俩不认识吧？你俩是一伙的。哦，这么厉害？我怎么可能认识他呢？我不认识他。这样，我认识。我像是魔术师，我尝试一下，看能把你把这局限开。对他魔术师。我觉得你俩应该尝试把你俩的脑子换。哦，我觉得哥他说的对。哎，美女。What？就是他魔术嘛，就是挺厉害的，就是挺厉害的，不是？怎么又剪、啊？我没看清，能再来一次吗 ？One more time。OK， 可以这样。啊，美女，他挺厉害的，还能再来一次。像这样，把它团在手心，团在一起，然后呢，一次，你吹口气，哎我，你就会发现你竖着线，它定睛还原。真的出现了，这回是被我看清了，这么厉害。好，你的顺序现在已经完了。好拽呀、啊，好拽呀、啊！这么厉害，我们可以好拽抱一下吗 ？So fresh, what？ 你怎么又好像我顺序啊？我知道那个是这么回事，解压。然后我希望呢，你别受坏人的蛊惑。就其实呢，他俩是慢顺序，俺俩都是一伙的。是你干嘛呀？不是，你说你每回你抱你都不带我，你这回让我也抱一下、啊。而且你说他碰你东西了，你知道吧？他的手机在我这呢。不是我们是扒手。美女是这样的，我们拍一个反扒的，洗白呢，洗白呢。哪有东西你没还给我？在洗白呢，现在扒手把手机还给你，还了吧。你看这手机，我好心我还给你，你都不知道。你干不行，咱俩抱一下。干嘛？你想这样还带把剪子，我才不跟你抱。啊，那美女可以抱一下。你们是啥钱？